一起吃饭，弟弟每次都会帮哥哥夹菜。今天哥哥不在家，你怎么不吃？我要等哥哥一起吃。不用等他，我们先吃。干嘛？我要给哥哥留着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干嘛？来，妈妈帮你用保鲜膜封一下，这样不会放到冰箱里面不串味儿。来，看这样，你拿一套，等会哥回来用微波炉加热一下就行了。哦，小球，哥哥回来了。哥哥，这块给你留的。哇，谢谢毛球。你应该谢谢妈妈。为什么？因为是妈妈让我给你留的。妈妈，我好爱你。弟弟这情商，难怪哥哥那么宠着。